人间净土，人间净土，人间净土。佛教青年协会主办及赞助播出。各位听众，阿弥陀佛，又到人间净土节目的时段，好欢迎你的收听。今日节目是继续公播学佛群疑。学佛群疑呢是台湾圣严法师的著作，我们看着他这本书呢来跟大家介绍。请问法师，佛教对灵媒的看法是怎样的呢？所谓灵媒呢，就是指一些能够通神、通灵、通鬼的人，他们能够差遣某一些鬼神来到驱除另一些的鬼神，又或者是请示某一些的鬼神来到协助求助的人，以其满足他们在现实生活之中的种种欲望。所以呢，他们和人类的心理、生理上的弱点都是有着与生俱来的供求关系的。自有人类以来，就有他们的活动的踪迹。高级的灵媒呢，就被称为祭司、先知、天使或者是圣者，而成为一般宗教徒信仰的中心。一般的灵媒呢，就没有公事公非的。在中国，灵媒往往就成为了妖言惑众的祸源。所以孔子呢，他主张不与怪力乱神。从佛教的立场来看呢，修善积福就是以持戒布施而得到人天福报。以因果的观点来说呢，教化大众，种善因得善报，种恶因受苦报。如果遭受到灾难、贫病等等的事情呢，最好的方法就是忏悔、积德、全善心、讲好话、做好事。所谓吉人自有天相，这个呢，就是由于自修善法而得到护法神的帮助和诸佛菩萨的庇佑，实在是不需要透过灵媒来到求诸鬼神的。灵媒可能是有它的作用，而这一种的帮助呢，只不过是挖肉补仓式的临时救济，没有办法真正地解决问题。跟着呢，是必须要继续地挖肉，继续地补仓，伤口就永远在起灭交替。求助于灵媒，骤眼看呢，问题就好像是已经解决了，实际上呢，就是越陷越深，类似吸食鸦片、注射吗啡，越追越沉。但是一般人呢，就很难有这个自觉的。但是长此以往呢，就只有死路一条，因为违背了因果的原则，亦都违背了自然律的秩序。虽然呢，通过灵媒的帮助，有时真的能够得到一时的意外之福，但是那些只是一种假想的借贷，是一种幻觉的满足而已。所以呢，学佛的人是不可以做灵媒，亦都不能够亲近灵媒，应该依据佛法的指导，自求多福，努力开创前途的。